老师 ，BAW 2025的开幕没几天嘞，准备的怎么样？会不会很紧张啊？紧张啊，还蛮紧张的。你不是说你都不紧张吗？其实还蛮紧张，应该这样说。其实你要问我说具体紧张什么，我还真不知道。就我过去的工作经验告诉我，每一次要上场之前，我会把自己逼到紧张的地步，但是那个紧张又不至于崩溃，就像是猎豹要捕捉猎物的感觉嘛。对，或者是说怕被捕捉到，就猎物怕被捕捉到，就是你随时一有什么风吹草动，这叫做 fly or fight。你要不就飞走，要不就是对抗，进入一个警戒的状况。那这次开幕有没有哪个部分让你觉得特别不稳定，觉得虚虚的部分？我觉得最虚的是我自己的服装吧。啊？对，因为每一次开幕，我会要求参展人服装上面要有一些讲究，那至少不要像路人甲。可是回过来我自己，因为我自己平常超级路人甲的，乱七八糟的衣服破破烂烂什么也都穿出来。可是到正式场的时候，我也一样会伤脑筋。我衣柜里面的衣服少得可怜，我要拼出一套穿出正式场合跟典礼的衣服也并不容易，所以我也很伤脑筋。Annie 老师这次看 BAW 2025的前导片，有很多以往展场没有的东西。那我们这次的开幕典礼有没有什么独特创新的部分呢？我觉得独特创新的部分，前导片里面已经讲蛮多了。这次影片比较想要说的是，我们维持了什么样的传统？因为它是一个很难得的机会，有来自各地的会员，有来自国外的嘉宾，甚至有来自国外的专业人士、植物学艺术的专业人员都在这个场合。这是一个很难得交流的机会，所以我总是会安排讲座。不晓得大家记不记得，我带大家回顾一下，我觉得还蛮有价值的。在第1年的时候呢，我们请到在美国的 Daisy 中，在美国是一位类似像记者，参加一个专案，在夏威夷群岛采集、研究并且绘画本来以为要灭绝的植物，后来在夏威夷的一个地方还有蛮多这样子的植物，就用无人机技术把它采集下来，记录、研究、绘图。他把这个专案的经验，植物学艺术家跟植物学家跟生态学家是怎么一起工作的。那一次的演讲真的非常的精彩。第2年我们做了2场，第1场是张英凯老师跟我们介绍了台湾当代科学绘图画师在做些什么，还有去年从泰国 Sign Art Network现任理事长 Mrs. Sasivivam 他一个重要的干部就跟我们分享泰国植物学艺术是怎么发展起来的，怎么推广。毕竟他们走在我们前面好几年，给我们很好的学习经验。所以我总是努力的尝试从不同的角度来带给大家新的资讯、国际的资讯，能够有学习性。这件事情对我来讲是非常重要的。今年呢，我们请到了旅居在加拿大的 Victor Wong， 他其实花了很多的时间在植物学绘图上面，他以他自己独特的风格做了很多很稀有或濒危植物的记录。第2，对于亚洲各个国家植物学艺术的合作跟串联，非常积极的在促成，让我非常感动。真的是因为他的促成，我们彼此认识彼此，这个认识就是学习交流的开始。因为我总是觉得人类的进步、成长、创新来自于很多的交流，因为可以刺激出想象，而想象就是实践的雏形。上次协会的市集推出一款悠游卡，反应都还不错，甚至有专门喜欢收集悠游卡的同好也很喜欢。他们不懂植物学艺术可是就觉得我们的悠游卡做得非常的漂亮，呼朋引伴来买。对。那我们这次除了悠游卡以外，还有推出别的商品吗？大家千呼万唤的画册，我们在今年是看得到的。其实说实在的，画册这件事情，前面2年我们都是一直在被逼问、追问，说，怎么有没有画册？有没有画册？然后每次我们都会很羞愧的说，没有，我们没有出画册，抱歉，这样子都是以这种方式来结束对话。那于是今年呢，我们不管怎么样，我们不想再让大家失望，所以我们把这一次的作品集做了一个很好的编辑，然后里面有创作者相关的资讯、作品相关资讯、主题植物在客家文化里面扮演的角色等等的。我觉得这一本画册它很可贵的地方在有一本 Botanical Art
的一个作品集，是由台湾当代的植物学艺术家一起联合一起做出来的。你看到的是一本画册，但它背后是这些艺术家们2年来的努力。因为我们这次命题的关系，客家遗产作物，身为现代的人，我们要回去追溯过去有什么遗产作物，其实并不容易。我们有会员还要去问老家隔壁的阿嬷，2年前这些艺术家们全省到处找这些植物，所以你只看到最后的结果，这背后是这些艺术家们2年来的努力。首先，你找到植物，起码要1年的时间观察它吧，至少要开完花、结了果，你知道它在哪里。假设它不是在你家隔壁，你还要常常去看它。看它有没有什么变化，然后有时候去找它的时候，被砍走了，没了，又得要再重来。所以在这2年当中，其实有很多的变数。我很感动的是，我们的会员一直在完成这件事情，哪怕说这个植物没了，我们再选一个，都是要自己找来的，再用我们植物学艺术家比较专业的方式，一个步骤一个步骤把它完成出来。所以你看他这2年花多少的时间在这件事情上面，才有今天这一本作品集，从艺术家的角度出发的一个作品集，这是全台湾第一本。这本画册是我们协会推出的第一本画册，更难得，很难得，很难得。我们是一群人在同样共同的主题底下，然后是自下而上的去找、去了解、去研究，然后再把它集合起来的。我都觉得我们的艺术家不只是艺术家了，扮演很多角色，他要去了解，他要去访谈，这根本就是用艺术品在做纪录片的吧？根本就是 National Geography。上次悠游卡套数现场也很少，还要预购，对，不知道等多久。对。画册这一次嘞，画册这一次我们在开幕日就会有现货，在现场买得到的。我有个建议，不要说买了放在口袋里面就拿回家了。现场有很多艺术家，开幕那一天很有可能就是这一档展聚集艺术家最多的一天了。看到艺术家，赶快请他签名，那你这一本画册就增值。我们这个画册只有在展期当中销售，展期结束就没有了。展期呢就包括了陈美场，我们7月份会到台北，在这2档档期展完就没有了，你想买都没有，所以把握机会。老师，你这样说很危险，你知道吗？大家都晓得你是协会的创办人，又是这次的艺术家，你签名可能签不完哦。我签名签不完你当天很忙哦，还要一直签名哦，而且我有3幅，还要一直拍照哦，还要一直拍照你要有心理准备。我还有访谈，还有访谈，我至少有2场访谈。但是大家不要因为我忙就不来找我，我还是欢迎你们来找我，因为你们记得我刚刚还是讲的，我肾上腺素被提高了，我可以因应很多事情。那你这一场展场大部分的时间都会待在哪里？在哪里比较容易遇到你嘞？在画册的摊位上。所以买了就可以直接先签好的意思就对了。买了直接签，就不用满场飞的找我，或者是你们可以看摄影师在哪里。摄影师很忙。那悠游卡这一次呢？悠游卡还是一样透过网络订购会比较方便，但是现场有现货给大家看，就是你摸一摸那个质感，你看一下那个感觉，还有它的包装。因为我们在试售的时候，有悠游卡收藏同好们就跟我们讲说，这个其实整体包装很重要。我们也是学到了，就是感谢大家给我们指教，我们后来也有一个完整的包装，所以这样整个不管是收集或者是送给人家，也会很漂亮。购买的资讯放在影片下方的资讯栏，如果你喜欢的话，可以在线上订购。那老师有没有幻想过怎么样的开幕是你梦想中的开幕？我会想象说，在爱丁堡或者是很神秘的东欧，譬如说像罗马尼亚那样子的国家，在一个郁郁葱葱的森林里面，然后可能还有烟雾缭绕，然后里面有古堡，非常雄壮的古堡，可能还是哥德式的那种古堡，在那个古堡里面办展、办开幕展跟开幕的样子，像我最喜欢的品牌 Chanel， 像香奈儿的服装秀，在一个有一点与世隔绝，然后是
在一个有些神秘，但是它那个神秘里面呢，每个地方都充满了美感，这样子来办展，然后办开幕，所有来的人呢都是 ladies and gentlemen， 我们的艺术家也是 ladies and gentlemen， 所以呢就是一场 ladies and gentlemen 跟 ladies and gentlemen 的聚会，我觉得那会是梦想中的一个展或者是开幕。那我只想问 A 老师一个问题，是在原画旁边可以喝香槟吗？我觉得在原画面前，饮食都尽量离远一点吧。好啦，那我们就往这个方向前进吧。希望有一天，那我们就5月18号开幕相见吧。5月18号开幕相见吧，拜拜。我还记得我前年在泰国参展，看到作品被印在画册里面。虽然这不是我的第一次，但仍然很感动。尤其是所有泰国的参展艺术家都会非常兴奋并且热情地请其他的艺术家在他的作品页上面签名，我也马上投入其中，手中签着名，眼里是一张一张的笑脸。我相信隔年我带去泰国参展的台湾会员们也一定有相同的感受。我那个时候心里就在想，我们台湾什么时候也会有这样的画册呢？编辑了2年，今年终于实现了。在由我们会员自己组成的编辑组的编辑们辛劳的付出之后，我们实现了这个梦想。他爸的第一本画册终于诞生。我希望这次诞生的不只是一本实体书，还有像泰国的协会一样，彼此热爱彼此的作品，于是彼此相互签名，签下的是名，签下的是友谊，签下的更是创作人生的印记。